好大的船！大，真的是太大了！眼前这座宛如一座山的钢铁巨龙，可不是一艘普通的渔船，而是中国海军的075型两栖攻击舰海南舰。这是由中国自主研制、自主建造、自主配套的首艘大型两栖作战舰艇，既能执行两栖作战和登陆任务，还能执行反潜防空等任务。接下来，让我们跟随摄影师的脚步，一起参观这艘巨舰的内部。首先通过多级台阶来到海南舰的内部物舱。首先是最下层物舱，这里停放着726型气垫登陆艇、11式轮式坦克以及15式轻型坦克和两栖战车等等，最多可容纳40多辆两栖装甲车辆，形成立体化登陆作战集群。接着便是登陆舰的第二层，这里是直升机库，几乎一眼望不到头，镜头中远处停放着3架直升机，但是宽敞的机库，最多可以停放10几架直升机都没有问题。接着通过乘坐舰尾的升降平台来到甲板上，这是专门用于运送直升机以及武器装备弹药的平台，和弦类升降机一同高效配合使用，实现升降效率的最大化，满足甲板上舰载直升机的高频次起降需求。随着升降平台的缓缓上升，摄影师跟随人群来到了甲板上，眼前的一幕也震惊了在场所有人，映入眼帘的是一架架直升机以及宽阔平直的巨大甲板空间。海南舰采用平直甲板设计，人送外号小平顶，甲板面积约1万平方米，相当于20个标准篮球场的面积，其长度约为220米，宽度在30到36米之间，其满载排水量约为4万吨。甲板主要用于舰载直升机的起降，镜头中3架直升机依次排开，停放于划线位置的起降点上，并且由绳索牢牢固定，防止被大风吹偏。其中2架体型较大的为直8C 舰载直升机，最远的一架体型稍小为直9舰载直升机，负责海上救援、巡逻、转运伤员等等。随着镜头往左，可以看到海南舰的左舷布置有一系列的救援设备以及缆绳，还有一挺配备了防弹盾板的14.5毫米大口径重机枪，用于驱离高速小艇和低危险目标，比如海盗等等。直8C 舰载直升机是海南舰搭载最多的直升机，用于运输步兵、轻型装备等等，和直20形成高低搭配。整个海南舰可以搭载30架各类型舰载直升机，具备垂直登陆和空中突击能力。接着镜头中出现了巨大的舰岛，这里是整个海南舰的指挥中枢以及动力心脏，其烟囱正好位于舰岛中部，后半部分舰岛是负责指挥直升机起降的塔台，前半部分舰岛则是负责全舰航行、调度、作战控制、指令下达的指挥室。舰岛上方密密麻麻布满各种圆球状雷达以及各种电子设备、通信天线等等，堪称是海南舰的中枢大脑，也是全舰的重点防护位置。海南舰采用全柴联合动力系统，动力核心为8台国产柴油机，总输出功率超过6万千瓦，具备动力强劲、可靠性高和燃油效率好的特点，使海南舰的最高航速达到25节，相当于46公里每小时，最大航行里程6500公里，最多35天的自持力，既可以和航母组成编队作战，也可以独立远航。海南舰的舰岛下方布置有一套24联装海红旗实进防系统，以及一辆固定式起重机，用于调运、打捞和起重。下方停有数辆紫色涂装的叉车。此外，在其右舷同样有一个重机枪阵地，用于进城防御、警告射击。此外，其舰上还配备了2套1130型万发炮，1分钟就可倾泻出超过1万发的30毫米口径炮弹，和海红旗时一同组成进城防御系统。除了展出的直9舰载机以及直8舰载直升机，海南舰通常还会搭载直20舰载通用直升机，执行运输、突击等任务；搭载直8级舰载运输直升机、直18预警直升机、直20预警直升机以及直10武装直升机，满足海南舰的多种任务需求，加强其两栖立体突击作战能力。作为一艘集多种两栖运输舰功能于一身的舰艇，海南舰既有像轻型航母那样的直通甲板，也有装载登陆舰、两栖装甲车辆的船坞，还可以携带大批作战人员、装备以及物资，通过垂直海上突击的方式进行两栖登陆作战，并提供空中火力支援，是我国第2大吨位的舰艇。最大的特点就是吨位大，装载直升机多，可通过舰尾的物舱出入口投送多种类型作战车辆以及作战人员。